好，只要新车一推出，总是要比性能，也要拼品质。东森新闻就直击了这号称全台湾最科技的汽车实验场。新车在出厂之前，都一定要经过这里找出异音。要价达数千万元的实验空间呢，还能够模拟出数十种的路况。接下来透过镜头带您一起去看看。 新车外形不但霸气流线，现在还加入007最爱的马丁头，把它加入中大型房车的设计概念里。大型房车变身时尚外形，福特新车大改款，外形设计浓浓超跑风。曾经这些超跑，就我们公司曾经也拥有这些超跑品牌，所以事实上在这个事实上这一些 DNA 都是我们公司这样子不断的流传出来。力拼年底开卖，但上市前也得经过号称全台湾唯一的高科技汽车测试场重重考验。我做10年，那一般的人可能听不太出来。那因为我们是受过专业的训练，找到一些共鸣的声音，就共振的声音，一点点小声音都不放过。除了试车手至少要5年经验，新车出厂前先得开到这里来。 我现在坐在车内，虽然是一个静止空间，但很难想象它竟然能够模拟出10种不同的路面。轮胎放在4个科技支架，就能做出地面模拟。砸下5000万打造的实验室，每5分钟就完成一辆车的噪音测试，省下大量时间。我们首先要先把冷气关掉，那我们要排除一些异音，我们才可以仔细的听到一些车内的异音。 除此之外，碎石、颠簸、上坡，甚至于急上急下的路面，新车都需要绕上好几圈，通过考验才能交车。测试的这个路试场，那零零总总加起来，我们大概会经过大约100多项的一个检测。 加入防水测试跟自动无人车运送，加快组装的自动化。裕隆集团董事长严凯泰同样打造试车场，成为新车销售之外另一项工厂的另类对决。东财券张梦祥报道。